这个是我们的一个铣床，这里有一个显示屏，可以看到它的一个位置的调整。这个是我们的电脑，主要是编着一些花样的一些编辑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水雕机，就是一些切割板件什么之类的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控制箱，这边呢是我们的一个现切割的一个机床，切那个不锈钢的钢板的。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现切割的一个控制箱，电脑控制箱。这就是整个我们一个工作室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些放置半成品材料的。